本身漂亮的脸蛋，婚后犯了黄，婚前总爱逛商场，婚后逛菜市场，婚前在他娘家叫声有关羊，婚后来到了婆家，他却整天下厨房，十个月的公主一天皇后娘娘，为家操心又费力，和保姆没两样，看似外表坚强，内心像棉花糖，就算有苦咽到肚里也不愿往外讲。我说媳妇儿难当，家当婆家整天忙，带娃做饭洗衣裳和婚前不一样。我说媳妇儿难当，咱们有福一起享，一辈子的夫妻情比天还要长。